夫人，这药管用。哎呀，石大人，大恩不言谢，请赦我们一拜。夫人，万万不可！国公，世子，在下只求郡主能够平安。夫人，花花有救了，花花有救了。我也是绝对不会帮蒋洛做事的啊！郡主，这陈安伯把婚都退了，你怎么还帮他说话呀？就是，成婚也好，退婚也罢，关你们什么事啊？郡主啊，瞧您说的，咱不是也是好心吗？你们的好心我不需要。郡主，你咋这么蠢呢？活该一辈子被人退婚。你再多嘴，别怪我不客气。哎呀，走，先别好。伯爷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我也已听说宫中发生的事了，可我知道不是那样的，你不是那样的人，对不对？伯爷，你有什么苦衷？你跟我说说好不好？公子，你就见一见郡主吧。荣霞，你个胆小鬼！当初你跟我祖母说过，照顾我一生一世的。如今，你连见我一面都不敢了，是吗？公子，伯爷，郡主还要闹多久？伯爷，婚约已退，誓诺两空。若郡主还如此纠缠，在下今日就当面再说一次：从今往后，若某与你再无半分瓜葛。你骗我的是不是？荣霞，你说的一定不是真的，对不对？你求婚跟我说过的话，我是不会忘的。郡主该不会以为若某是真心的吧？在下接近郡主的目的，无非是为了查清家仇。为达目的，什么话都可说。若真让郡主误会了，十分抱歉。那我算什么？过河梯？是。如今在下已过河，自然不再需要你了。荣霞，你给我听好了，这婚约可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的。今日是我班花不要你了。